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跟花水说中文。今天的话题是，请介绍一下你。大家好，很高兴认识您，我来自越南。我对语言和中国文化很感兴趣。我性格比较认真，有耐心，做事情不轻易放弃。平时我喜欢学习语言、听音乐和阅读，因为这些能让我放松心情，不断提升自己。我希望以后能和大家多交流，互相学习。谢谢。今天的话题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，下周见。